詩篇第31篇。耶和華啊，我投靠你，求你使我永不羞愧，憑你的公義搭救我。求你側耳而聽，快快救我，作我堅固的磐石，拯救我的保障。因為你是我的岩石，我的山寨，所以求你為你名的緣故，引導我，指點我。求你救我脫離人為我暗設的網羅，因為你是我的保障。我將我的靈魂交在你手裏，耶和華誠實的神啊，你救贖了我。我恨惡那信奉虛無之神的人，我卻倚靠耶和華。我要為你的慈愛高興歡喜，因為你見過我的困苦，知道我心中的艱難。你未曾把我交在仇敵手裏，你使我的腳站在寬闊之處。耶和華啊，求你憐恤我，因為我在急難之中，我的眼睛因憂愁而乾癟，連我的身心也不安舒。我的生命為愁苦所消耗，我的年歲為嘆息所曠廢，我的力量因我的罪孽衰敗，我的骨頭也枯乾。我因一切敵人成了羞辱，在我的鄰舍跟前更甚，那認識我的都懼怕我，在外頭看見我的都躲避我。我被人忘記，如同死人，冇人紀念我，好像破碎的器皿。我聽見了許多人的謗，四圍都是驚嚇，他們一同商議攻擊我的時候，就圖謀要害我的性命。耶和華啊，我仍舊倚靠你，我說，你是我的神。我終身的事在你手中，求你救我脫離仇敵的手和那些逼迫我的人。求你使你的臉光照僕人，憑你的慈愛拯救我。耶和華啊，求你叫我不致羞愧，因為我曾呼籲你，求你使惡人羞愧，使他們在陰間緘默無聲。那撒謊的人，請驕傲輕慢，出狂妄的話攻擊義人，願他的嘴啞而無言。敬畏你投靠你的人，你為他們所積存的，在世人面前所施行的恩惠，是何等大呢？你必把他們藏在你面前的隱密處，免得遇見人的計謀，你必暗暗地保守他們在亭子裏，免受口舌的爭鬧。耶和華是應當稱頌的，因為他在堅固城裏，向我施展奇妙的慈愛。至於我，我曾急速的說，我從你眼前被隔絕，然而我呼求你的時候，你仍聽我懇求的聲音。耶和華的聖民啊，你們都要愛他，耶和華保護誠實人，足足報應行事驕傲的人。凡仰望耶和華的人，你們都要壯膽，堅固你們的心。